你真的，我有一个疑问一直，嗯，你真的没有受过就是好看的这张脸的后代吗？我进这个团可能就是吧，我不是这个团，是我们以前的团。嗯，我面试的时候啥也不会，唱歌也不会，跳舞也不会，天天在那个那边傻乐呵，然后公司还是签了我。嗯，那之前呢？之前没有啊，那你好看，你还能少洗个盘子，还是少端个碗啊啥的？那不可能啊！你真的，你这个逻辑。关键是我从事的那个行业不是靠脸的，我肯定发传单。发是，就是一个婚纱店。嗯。然后每天教你跳舞，然后、要在婚纱店门口跳舞，然后还要喊口号。很好。嘿嘿，什么什么，然后完成业绩，完成不了业绩就要吃大蒜、喝醋什么的。哇，太可怕了！我现在想起来，我真的是，我是不是很容易被人洗脑的那种人？好可怕！我找了一份什么工作？哎，其实我是说实话，我以前是真不好看，就没好看到现在这个样子。就长我这样的就能靠脸吃饭了，那这要求太低了。我觉得我多多少少没有人发现我优秀的灵魂吗？这么 nice 的性格。嗯，我发现了，还有一种感觉，就是莫名其妙的感觉，就是综合的东西。对啊，综合的东西，我一直认为大家是喜欢我独特而优秀的灵魂。我真的不是要嘲笑你这句话，我只是觉得你真的是可以把这句话讲得这么流畅。是真的，我自己都觉得我自己怎么这么有意思，性格好，就是我们是一个很温和的节目。嗯，我们就想找不一样的灵魂。而你恰恰是我们第二季的 slogan， 就是不一样的你很好。嗯，确实。